我也是。你要记手的开口。哦哦。快结束了，他要开直播了吗？对他要开直播，嗨，他要开直播，笑死掉了。马上被发现。那你要先拍，玲玲先拍，我还搞摄。好吧？我们等下先这边。哦。关会那个，关哦，很会哇！张他 cover 吗？要当我发要摆什么？哦，我以为你要拍照，拍谁？因为帮你教我这个好谢谢。你要最后。这拍得了雨吗？拍不了雨，拍不了雨，雨真的是大到不行，要求。雨好大。等一下你们在这里不要。
这里拍一张好了，好，就这样。好，等一下来拍一个森林，就是那种，就是把它改成有点那种沙漠风的感觉，它这边就都会比较酷的感觉。哇，你很有故事性的摄影师。对啊，我有构思，很棒，不愧是处女座，跟我一样。真的。当然啊。好了，我们上东西了。拍得到鱼了哦，因为鱼变超大哦。疯掉。我是说，搞不好它看起来很好吃，但是它其实不好吃。就是有时候不是那种人家送礼一盒，然后很漂亮，然后你吃一个就，然后你就不会想要再吃下一个，你可能会再给他第三次机会，但是真的一样难吃的时候，你的表情非常之很有经验。对，就是试过太多这种。呱呱听到了吗？